到前面啊，快点。DP 大家好好听啊，很重要，好好听。因为听起来听说大家都没有基础，所以讲 DP 之前会再讲一些东西。好，马来西亚先讲，这个是基本上应该是大家整个海选属性乃至于整个跟竞赛相关的资讯科学里面最让人困惑的一个词，就是它到底在说什么？它到底打人晕 program 为什么叫打人晕 program？这其实它，你看字面是不能够知道它是什么意思的。原因是因为这个东西其实根本原本就不叫 dynamic programming， 就是那个人他想了一个方法，然后放你如果想到一个新的方法，你在论文上面你就会想办法帮你的东西取个名字，这样我们都会学到什么？这个没有，这有进阶班不是要教什么 FFT， 然后那是一个人叫傅立叶，他想了一种变换方法，就是可以快速的做一些数学运算，然后因为它很快。然后它就叫快速傅立叶转换这样，然后这就是外国人命名的方式。然后这当初他就是想了一个奇怪命名方式，然后结果他命完名之后发现，这个名称被人家想过了，但是那个名称讲的是不同的东西，然后他就回去改名字，然后反正改完之后可能会觉得不妥当怎么样，反正这已经是第3还第4版本的名字了，所以他已经面目全非，你就不用去想到底它是什么意思这样。但是你先不用理它。那在讲 DP 之前，我们要先知道什么是另外一个。好，就是什么是就是大部分缩写都是 DNC 啊，就跟那个 DHC 有点像。他说的是就是一个问题面对它的时候，有一种解决方法，就是先把它切开，然后再克服它。好，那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东西通常中文叫所谓分而治之分治法。那我们可以先举一些简单的例子来了解什么是分治法。就是有些时候会有一个问题，它这个。如果它原本题目规模很大，你会觉得很复杂，你不会做，但是你把它切开之后，你就会做了。所以我们会先讲一些跟 DP 比较没关的东西，然后之后再回来带 DP。然后第一个分治法最常见的是，就是你有一个长度是2的 n 次方的奇怪的棋盘。它可能不只是4个，它可能有很多个，可能里面像豆腐一样那种。这不要管它的几个，反正就是2 n 次方的。然后你现在手上有一种奇怪的小积木，它是 L 型，L 型，然后占3个。好，那2的 n 次方乘2 n 次方，它一定是某个4的 n 次方之类的东西。好，那这东西除以3的余数，可以保证是1，不过这边就不证明了。好，那我现在希望你拿这种 L 型的棋盘格，没有 L 型的积木，这个棋盘填满。那因为刚刚说它会余1嘛，对不对？所以我就说这棋盘格里面全部格子里面就只有1格是黑色的。就是这个不能放，剩下来都可以放。好，那当然有些情况这样子会不能放，但是如果可以放的话，不妨就算了，不妨就简单的版本。就假设是中间偏右上角这一块恰好不能放好了，然后我要你用 L 型的东西把它填满。那我们要怎么做？你可以给出任何一个方案。听得懂我题目在说什么吗？用手试试看。对你第一件事是拼拼看嘛，就是反正一定
这个周围多少要你1块的嘛，对不对？你可能拿一个油在那边4个角试试看，然后再踹下去，这是一个方法，可能它会稍微慢一点点，就是你终于会试对的嘛，你应该看得出来，这个如果试错了，你要等很久很久才会发现，如果棋盘大的话，所以暴力去试是一个方法，但是我们可能需要更好的方法，那怎么办呢？好，这时候事实上就可以用到分制的技巧，就是说，你注意到一件事情是，像这种2人制棒的东西啊，你把它切成4份，就像我这样切，所以你会发现，其实每一块都跟原本非常的相似，都是2等减1次方乘上2等减1次方，所以你可以做一个小技巧，就是你现在这里放一个 L， 然后这 L 恰好覆盖另外3个，各1格。好，那事实上，这下子问题就变成你有4块，每块都是其中一个角落被挖掉的情况，你要用 L 格把它放满 ，OK 吗？好，那对于这样的问题，我们还是不会做嘛。如果 n 很大的话，就是 n 到10，那这样现在变2水状，你觉得还是复杂，你还是不会做，没关系，你就再把它画4块。然后呢，故技重施，再放1块 L， 在这中间，这样它就又变成4块，然后每块都是角落有一个被挖掉的角。那你这个步骤可以一直重复下去，然后有一天变成这样的时候，2乘2的时候，然后这块被挖掉，你就会做了，对不对？你就轻巧的把它摆上去就可以了。好，所以这题就做完了，然后就不知不觉之间就做完了。你所需要的就是写一个小小的递回，但是你要注意到的是，你可能要特别注意，就是你要好处理的话，可能要先想办法，就会分4种 case 啊，就是这个角落可能会在除了一开始在中间以外，接下来每一个 case 都是它会在4个角其中1个角落嘛，对，你可能就针对这4个 case 稍微去处理一下，但是处理的方法大同小异，就是想办法让每个人都缺1角，那这样最后就可以巧妙的解决它。所以这是一个很常见的分制法，当然这就不太考虑时间复杂度的问题，就是说总是比那个在那 run 出来好多。好，这是第一个。那第2个常见的问题，应该说这是我觉得比较漂亮的一个是例题。然后第2个例题，第2个例题是，事实上我们前面有讲了，我们在吃饭以前我们讲了2个排序法。但事实上有一个排序法是完全基于分制的排序法。好，它的想法是这个样子哦，就是说，如果我现在，比如说假设你一样是像刚刚那样的想法，假设你有一个阵列，当然如果你把它切一半，将元素个数变小，可能会比较好做，可能吧，不一定会真的是这样。好，可是问题是说，我如果把它分一半之后，那假设他们2个分别做好一些事，比如说他们排序好了，我有没有办法可以很快的把它们变成一个新的排序的结果？举例来说，左边可能是13579啊，然后右边可能排好之后变成2680啊。你看一下，这就是说，这东西其他就是除了这块以外的部分做好，那之后加上这块之后，这整块就完成了。那这边也是啊，你可不可以想说，能不能够把左边切一半，右边切一半，左边排好，右边排好，然后就可以变成一个中间整串排好的结果？你会希望做到这件事？那这有没有办法做到呢？比如说你现在左边已经排好1372680，假设我就给你一个阵列，我会告诉你说，它左半边排好，右半边排好，你有没有办法把它快速的变成一个，就是好好的有序的阵列？其实没有那么困难嘛，就有点像说，假如说你现在有2个班级，然后你们要做某种奇怪的比赛，比如说拔河比赛好了，你想拔不到很奇怪，不然你就想象成是说两班就是量身高，然后你希望这2班可以2班已经分别按照身高排好，你希望这2班可以再次按照身高好好的排好，那你会怎么做呢？
事实上，你会做的第一件事情应该是先看这两班最高的那2个人，哪一个人比较高，然后最高的你就叫他先去做回位站好，对吧？这是听起来是很合理的措施，所以事实上也是一样啊。你就说，这两边现在谁是最小的？谁是最小？那你现在看看，最小，然后去这边站好。那你把1拿走之后呢，1已经确定位置。其实这就是一个规模变小，但是跟刚刚完全类似的问题了。所以其实这就是一个小小的分支哦，你就只是它每次只会切下一块而已。那接下来看，就是一样嘛，就一直比较头哪一个比较大，哪一个比较小，这样就可以了。好，但有时候要注意的是，你写程式，如果你可以有一种极端情况，例如说1、2、3、4、5、6、7、8，它一开始就排好了。那就一口气左边的人就通通走个精光，就变好一堆人嘛。那如果是直观上的话，现实生活中你当然就是说，这边已经没人，那剩下的人就通通去排好了，就不用说什么。而写程式的时候要记得这个 case 要判，对，好，所以这是小提醒，那到时候大家可以试做看看。好，所以总而言之，我们就获得了一个方法。这个方法中，事实上你也不需要真的开，就是要开另外阵列，就是假设我已经左边合并好，右边合并好。你可以开另外一个暂时的阵列，然后把刚刚那件事情做一次，就是维护2个指针啊，一个指向这边，一个指向这边。然后比如说现在1走出来了，斜过来这里，然后这个指针就移过来这样。然后如果有一个人已经到底线了，那这就要特别判断。好，然后就把它排好之后，再把这整串复制回来，那就等于是乍看之下好像原地就排好了。OK， 好，所以这样至少说 OK 吗？就是说，如果左边已经帮你排好，右边也帮你排好了，那这样中间合并一次，不然就是说，可以接受吗？对，就是一个一个来。好，那我要怎么让左边也排好，右边也排好呢？那事实上就递回下去做就好了。那递回到有一天我发现只有1个元素的时候，那我就什么都不用做，我就排好了。好，所以其实这个方法就讲完了。还不会递回哦，应该不太会。不会写递回啊？我认为才，因为韩式也才刚教递回去。吗？不会递回，他是说要写看。好，这样不会递回。这个写起来会稍微麻烦一点，那都已经不用写了。你们会写那个吗 ？GCD 有人会用递回写 GCD 吗？会的，觉得少。是看过而会写，还是真的会写？不太一样。2行就结束了。好。哇，不会递回，那我们就写个程式码吧。男女的有教过韩式吗？你们教过韩式吗？他们有教过韩式。没有教韩式。我们有教一点。这样哦，那我要从韩式开始教吗？不是不行啊。哇，这样。也只能这样了。好吧。因为本来想说只会教 DP， 就不太会用到 DP， 就是韩式的 DP 也是有用到 DP， 是啊，因为想要教那种那个，好吧，没关系。好，C 语言里面就是韩式，就是像是我们在讲数学的方程式一样，就是我们都会说什么 f of x 啊，了不起，假设你是2维，就会 f of x y 啊，好，这就是这是 C 语言的韩式。那一般数学的韩式，这个就对应到一个值，对吧？还有就是可能是一个数值啊，或者是一个集合啊，或者是有什么。
好，C语言呢还是他希望用起来跟这东西一模一样，他希望说，你丢一个东西进去，它就可以跑一个东西出来一样，那里边它就会做什么事情不知道，那总而言之，他希望还是有这个功能。不过过了一阵子之后，我们发现，这样子还是好像不符合我们的需求，因为有些时候我们需要的是他去做一些事情，而不是要他给我一个值。比如说，大家应该是写C还是C加加？C加加，你会用 printf 吗？对。那你们是用什么 ？C 加加，也是用 C 加加。好哦。我们有教 printf。先教 C 加加就是这个坏处。对。那你会用什么？我想起来了。printf 我会。不是啊，可是如果只会 iostream 的话，我要怎么讲起啊？哇！资讯教育就是从这里开始出来的，应该教 C 加加，对 ，C 加加。然后 C 语言是 C 语言就是你们玩过一款游戏叫《摩登原始人》吗？摩登原始人。对，你听过吗？有。就是两个野人那边。对，我有玩过，对。那好。对，反正 C 就是一群工程师写出黑色视窗的过程。然后 C 加加就是一群工程师不想再写一次黑色视窗的过程，对，所以 C 加加就让你看起来好像世界很美好一样，其实是因为它底层有一个很辛苦的家伙，用很肮脏的C code帮你把这些东西都实做过了，但是这样会让你觉得以为世界很美好，你就会放下你的戒心。但是 C 加加其实才是 C 的内部，所以你在不知道它怎么包装的情况下，不小心踩到包装的边缘，你就会死得很难看。所以学习加是不好的开头，不过都学了，人生不能回头。那还是要讲吗？好吧，就是说，那他用什么函式啊？有没有开根号过？有。开根号太好了，至少要开根号。我有一个申请函是叫 SQRT， 是这个吧？你们是用这个吧？还是你们用炮？我们用这个。不要用炮，炮很慢。好，假设说你就这样，在我们看起来，它好像就什么时候没有丢一个零点进去，它就突然就出来。好，但是事实上，现在你知道没有那么美好的事，哪有天下人算开根号是不用钱的？所以它其实是长得像这样子的，它的形状长得像这样。比如说你要丢不对，它应该会传字。你们会用 double 吗？会。还是要用 float？double。还有人在用 float 吗？只有那种比较保险的题目吗？没有什么保险吧，是比较穷的题目吧。就感觉比较小的题目就。除非那个真的记忆体严重限制。其实像这样，就是说，其实是因为有一个当年有辛苦的工程师，他知道大家都需要开根号，开根号要算很快，是很难的事情，非常非常难。难到你无法想象，就是你看了后你都还干嘛？对，它会分3种 case 去做，然后你都不知道它是怎么分的。然后其中有一步就非常的神奇，会有一个魔术数字，到现在大家还不知道他怎么发现。总而言之就是这样，就是里面我们这些来用一句话来解释它。好，就是 SQRT 原本长得应该有的样子，就当所有的工程师写了这样的东西，然后里面做 dirty work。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有一个函数，它叫做 SQRT， 然后呢，你要传一些东西给它，可能会有1个，可能会有2个，不过 SQRT 对象只有1个，它是一个小数点。传进来之后呢，你可以做一些肮脏事，随便你做什么。好，总而言之呢，它是有回传值的，像这就有回传值，你跟什么 A 等于这个，那你 A 就是拿到它的回传值，但回传值要是一个小数点，这样应该还可以接受吧？可以。好，那有时候你就不需要回传值，比如说，有时候你会希望说从荧幕上印出一些不雅字眼之类的，比如说有时候你在什么偷偷攻击人家那个网页上的资料库啊，被他发现，他可能就会对吧，就会跟你说不要这样做啊之类的。好，可是会有这种情况是，就是说要印出不雅字眼好了。
们是用 string 吗？string 跟你们是怎么印字串的？C out 一个 string 吗？是吗？是吗？有没有人在用 char star 吗 ？char star。有没有人写英文？我真的听不懂。就是 char star。哦，看过吗？有看过没有用过？没有用过。变成这个样子，好吧？好，比如说，这可能是，比如说传入使用者的名字好了，你可能会写一个什么？你们是用 ENDL 对不对？好吧。也可以用写线人。对啊，写线人也是不错的选择。没有，写线人是好的多的选择。ENDL 是安全的选择，那写线人是好的多的选择，你听得懂吗？好的多元一点。对，你就听不懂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从细开始学这个样子。因为 ENDL 会做很多你意想不到的事情。对，只知道写线人。比如说，其实你真正在你平常输的时候，你会觉得，当你写这样的时候，不是字串马上就嘣就跑出来了吗？你会觉得说，哦，所以它就是应该这个样子，我说输出它就输出。但事实上，那是因为电脑知道那是使用者在用，就你是 keyboard in， 然后 screen out 嘛，对不对？好，电脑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它才会这样做。但其实它跟程式沟通的时候，根本就不会这么做。因为你想想看，有时候你只是印一个字出来而已，对吧？你一次印一个字，那你要印100个字，它就要这样输100次，就跟他说，来，我划勾出你一个字，然后他就会觉得很浪费时间，对不对？所以通常电脑会先把你要讲的话通通都存下来，然后等到一个程度之后，例如说字够多，都再一口气写进去。可以理解我的意思吗？因为就像是说，就好像说你不会希望老师派作业是说什么圈词，然后他念一个你写完，他念下一个，你希望他一口气念完，然后你一口气写比较快，对不对？你就不用在那边花时间在那边等啊、拿笔啊什么的，对，他就会先做一些事情，把这个东西拿住。所以你有时候，如果说你是用一个你不是用键盘跟软体沟通，你是用软体跟软体沟通的时候，很多时候这句话不会马上印出来。但是 ENDL 它会做一些事情去确保这件事情，就是说你一旦有写 ENDL， 它不仅写了写线人，它还要求说不管怎么样，你就是把东西写出去。那你用写线人就没有这件事情。但是也因为这样 ENDL 会变很慢。我就是 ENDL， 就是等它准备好之后再一起送出去，然后写线人就一个一个送。不是，是 ENDL 会要求说，我不只要送一个换行过去，而且我还要你现在就把这东西马上送给使用者，马上送到输出里面，不要先把它扣着等文章够长再送出去。例如说，因为可能100个字它才送出去，现在你有一句话10个字写线人，你用 ENDL 它就把它送出去了，它就不会等100个字。对，所以 ENDL 会多很多那个强制送出去的讯息，然后会变比较慢，但是就有时候比较安全。但是你看，你平常看 ENDL 跟写线，你就会觉得他们是等义词，就是C++的坏处。不过先不管它，我说以这个例子来讲，那你事实上就没有什么好回传的嘛，你就只是要他做这件事情而已。所以我们传入只是一个 S 啊，这东西可能是，比如说 Danny 啊、Bruce 啊、Beach 啊，对不对？好。这时候你会发现前面变成 void 的英文是空子，对，没有东西。这就是说有没有回传值呢？没有东西，回传没有东西就是没有回传了。好，那事实上你也可不可以说我昨天是 void 也可以，你有可能这个函数你就是叫了之后，它就是骂一句脏话啊，例如说。之类的有没有？有可能，ENP 的话，这样啊，比如说这样，那它就也不需要什么传入值嘛，那就2个或者3个，这样就可以了。好，那讲完这个之后，你就可以知道说，你只要不叫一次函数，它就会把那里面的东西做一套。好，但是事实上，你可以再想象一件事情是，事实上函数可以呼叫自己。对，比如说你可以恶搞而且这样子，那它会发生什么事情呢？不断的骂。对，他就会一直骂。他就是说骂一句之后，我在做这件事情，这件事情是什么？就是骂一句之后再做这件事情。那这其实就等于写一个 for 回圈，只是它没有尽头，然后就一直骂，一直骂。好，那如果你说
我觉得 for 这个指令不好打，就是有些时候会有这种状况嘛，例如说你键盘的 F 键坏掉了，你就不能写 for， 对不对？哎，这是可。哦，看这样不能洗衣服哎，惨了。惨了，写坏不行了。 ，F 键不能坏掉啊。写坏了，好的。额外啊，可是 R 坏掉了。哦，R 坏掉了。哦，好，R 坏掉了，那很小心哎。O 坏掉也可以啊。不行，O 坏掉就不能打 O 了啊。如果 I 小于，等好。啊呵，不行，要写小于才行，我不能 return。我这样变好丑哦。好，这样大家勉强看得懂吗？英文学者，你不是要考学测吗？他不用考，他已经是大学生。真的哦？不行吧？要陪同学考啊。哦。好，像这个就是说，如果 i 还小于 n 的话，那我再讲一句，然后就继续下去。啊，不行，这时候要传参数。加1。好，这其实就跟 for 回圈讲 n 次这个，如果你开 i 传顶的话，其实就跟 for 回圈讲 n 次这个是一模一样的东西，看得懂吗？一直狂骂。因为他没有狂骂，他只会骂 n 次而已啊。很想要帮扣的试探。哦，我要怎么投到全世界啊？然后就直接按那，就我等下帮你广播。哦，不然就用前面几行，我直接广播。这个应该还好，可能会去受的比较需要。因为我怕他们没有看过，哦，他们不知道现在是什么状况，就是递回的概念，他们会没办法接受。如果是这个 case， 应该还可以接受吧，因为它很单纯，他就是会骂 n 次，就是这个 case 还可以接受。好，所以这就是递回，就是说，其实你也不用管说到底去他家里做了什么，你就知道说会发生这件事情，这是什么事你就不用管。但是你如果对就是多试了几个例子，对这程式多有一点概念之后，你会发现它就是骂 n 次，它不会无穷无尽的骂下去。大家一开始传输的时候要注意叫什么？go 0 n 之类的。好，所以如果有一天 R 键坏掉了，我们就有一个方法可以写出一个或圈，不错不错，今天很有收获。R 键坏掉是难免的事情。不坏掉就是这个问题。好，如果这个还可以接受的话，我们就可以过去一下。好，这个等一下一定会看不懂的，所以花有非常厉害。那所以还有那个是跟花有也可以用啊，花有的确可以用。话有可以用啊，可是就逻辑不对啊。scanf 跟就是传进去的 n 所以它是就一个字。啊？不是，因为那个 n 就是就自己随便定就对。对啊。然后，所以反正有了这种自己呼叫自己的概念之后，其实我们就可以来写 merge sort。好 ，merge sort 我们先写简单的流程。第一步，你会拿到一个完整的字串。也不是字串啊，有数串吗？数串数字。有数串1枚吗？人称 A 串。好。我知道，那应该当时说它有中文的那种，要开一个喜，喜有数串1枚的人称呀。这要发生什么事情呢？喜有数。腰斩之。分为左右。右在变成左右。好，
哦，好像真的很像5分钟。好，所以我们 merge 要怎么用中文把它命名呢？不晓得怎么样是10分吧。好吧，比较和序好了。和序，左支和序右支这样。这个他原本是苏州。哦。然后最后什么？不要腰准，直接给他排序就好。双序合一。然后最后一定要写个正分人数的天下大同。好，这是他的基本想法，但是就是有分 case 的。写大纲的时候不说。若甲大于一，好，然后另外一个 case 是。甲为一，好，当然它的算法就可能就像这样，事实上非常简单，对，好，他讲的是说，如果我有一个的话，我们就把它展成两边，然后左边都是排序，左边排我不管它，反正我已经写好了这个和序这个程序，这个方序了，然后他就想办法把它做好，我不用理他，然后再把右边给排序，然后他也不把它做好，不用理他，我就假装帮他做好了，虽然这也是你写的，但是你就不用写的时候不要想那么多，就说这个以后的事以后再说，就像大家在写作业的时候一样，老妈叫你写作业，你就说等一下再写，其实就是一模一样的道理，还是你要去写。但总而言之，你知道以后你会把它写完，就在缴交前一刻，你一定死命把它写完，所以不用担心，对，交给下面人去做就对了，对，就是这样的道理。所以就把左边排完，右边排完，再把这两个合在一起，这事情就结束了。但是你总不能够，人家已经剩一个了，你还腰斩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他是一个的时候，就什么都不用做，因为它本来就排序好了。对，因为和序的目的就是要把现在指定的这个东西变成排序好。好，所以我要怎么设计这个合并的这个方序呢？我就要说，我现在把一个阵列丢进去，它自然而然出来就是一个排好的阵列。所以我们要把这些东西转化成洋人的文字。所以应该这个流程非常的清晰，我们可以记在心里，然后一行一行把它变成一幕。好，我们现在可以设置一个函数长成这个样子，就是说，有一个函数它就叫 merge， 好，然后它会传入一个阵列进来，好，这是一个一维阵列传到方序里面的方法。那传入只是一个阵列的时候，它跟这个是不太一样。比如说你在这个阵列上面做什么事情啊？虽然它是一个传入值，但是它是可以被改变的。这听起来是有一点奇怪的地方。就一般来说，就是说方序里面我们传一个东西进去，我们就是说这个东西方序要怎么处理，那个随便它。但是很少是这种东西是说你传这个东西进去，它也会改变。这要怎么说呢？就有点像是说，假设你养一只狗，然后你有一个宠物店，宠物店就是一个方序，然后宠物店里面会帮你的狗做美容。那你可以想象，可能你的狗就是那个传入值，但是这个传入值并不只是帮宠物店决定它要做些什么，而是宠物店这个方序执行完之后，你的狗还会变形，对，它可能会就是被吹头发什么都没有，就像这样的，像 array 传进去就有这样的效果。其实应该有点像好回圈里面去。所以 A 我跟 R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现在有一个 array， 那当然它是0到 n 啦。事实上我们知道，我们在外面会知道，它是0到 n 减 d， 好 ，index 是这样。好，然后其中我要排序的是 index L 到 index R， 两端都包含这个区间。好，那我要怎么做呢？首先第一个，我先检查嘛，是不是就是一个人啊？一个人的话，就是左接右接一样的咯。好，什么都不用做，直接 return 就好了。return 在函式里面意思就是说，我已经知道我要回传什么了，因为通常函数都有回传值嘛。那就，比如说假设你知道return 一个 int， 你就 return 就说1 return 2 return 3，它就这个函数就到这里就结束了，下面就不会再继续做，就直接回传东西回去。但是如果你的 return 就是没有要 return 什么东西，就没有任何回传值的话，你就写这样就可以。意思就是说，我就离开这个函数，
所以其实就是啥都不干的意思，项目就不会再被执行，你也不用写 else， 虽然你要写也可以。所以下面出来这边开始就可以知道说 L 一定不等于 R， 否则它早就已经结束了。好，然后就说你先把它切一半，所以你可能会需要 M 代表是 L 跟 R 它们除以2的结果。好，那刚刚说了分离范数要干嘛呢？左边抓去排序，右边抓去排序。好，那记得哦，因为 M 这个元素要给左边还是给右边，这你可以自己决定，但是千万不要重复给。好，刚刚左两边排序完了，所以我不知道它做什么，我总能看排序完。好，排序完之后，现在你就知道说，L 到 M 这端是一个排序好的阵列，然后 M 加1到 N 到 R 这段也是一个排序好的阵列。好，那就像我们刚刚讲到，我们会需要一个第三方的暂时存放结果的地方，所以你要记得先在外面选搞一个可以让你放东西的地方。那我自己是喜欢叫 buff 的 ，buff 就是暂存区的那种感觉。好，那大小是 n 啦，然后这个到时候大家再自己开就对了。那我写 n 就对了，它大小至少是 n。好，那就可以把它开始移来移去啊，就是说你要先设一个指标指向左边的嘛，所以指标就是 left pointer， 一开始指向 L， 然后有一个指向右边的最开头的，它是指向 n 加1。好，那接下来要干什么呢？就是说，什么时候代表说这个合并已经结束了？就代表说两边的人都已经完了嘛，都已经用完了。那这时候是什么情况呢？就是说，如果结束的时候 ，LPTR 会走到 M 加1这个位置嘛？比如说1、2跟3、4好了，切方会切在这里，一开始指针指向1，一开始指针指向3。那左边这个指针，如果我会让它一直往右边移动。如果它一到3的时候，代表说，这边的人已经通通都走完了，所以3就是这个 M 加1，所以还没有走完。但是或者是右边的还没有走完，那右边什么时候会走完呢？那就是你右边是 R 嘛，这个是 R， 如果它只到例如说下一个5了，那它就大于 R 了，那就走出去了，所以小于等于 R。好像没有那么多。好，如果这样子，那代表还没做完，那我就要做下面的事情啦。好，那做什么事情呢？如果说两边都还没有完，那我们就要比较他们最前头那个人谁比较小嘛，所以是。好，那这种情况我们要怎么办呢？就比最前头的，所以，如果什么 array LPTR 小于 array RPTR， 我是不是少了括号？太久没写C了。好，那么我就要这边要括号。那么这时候就要把左边那个放上去，那就到8。好，所以是要放到哪里去呢？对，因为你现在变成说这个位置要摆到0去嘛，可是你会发现说这个 L 跟 R 可能是在某一个阵列中间的部分，所以这时候有2个方法，一个就是你真的老实使用算的，比如说你就算。已经放进去的有哪些呢？已经放进去的是有 LPTR 减掉 L 再加上 RPTR 减掉 M 加1个，这是第一种方法。LPTR 减 L 加上 RPTR
LPTR 减 M 减1这么长一串，然后等于 ARR LPTR， 然后 LPTR 要加1，加等于1。好，这是第一个 case。好，第二个 case 就是这个就是不是这个 case 嘛，就是右边比较小，那就是把右边哦。然后接着这种 case 就结束了嘛，因为如果两个都存在，不是左边小就是右边小，所以这边我就略去了。然后接下来会有两个 case， 第一个 case 是如果左边的已经是等于了，那代表说左边空了嘛，那无条件放右边的。然后再下一个条件是，或者是如果右边的已经是大于 r 了，那我就无条件放左边的，大概就长得像这个样子了，还 OK 吗？大家知道这个在写什么？好，那你这边写完之后，你最后一定会在某个地方帮这个坏友画下最后的右边的包括号。好，那你这个函数就结束了。这是坏友的。然后这是 merge， 大家听懂我在干嘛？一旦你把它合并完，这个函数就没有，你就好好做一件事情啊，对不起，忘记了。坏友完之后，你要把那块搬回来，所以是 i 等于0 i 小于r 减 l 加1，因为这边总共有这么多块，然后再加 i， 不写了，然后把那个东西搬过来 ，a r l 加 i 等于800，好，然后这函数就结束了。中间那几个 case 就给大家自己发挥，我只是写了一个范例这样。好，就是 merge solve。听起来应该蛮神奇的。好，不过特别值得注意的是，你会发现这边实在是太丑陋了。所以事实上你可以开另外一个变数啊 ，int， 然后 count 等于0之类的，然后就计算说现在这里已经放多少枚了，这样这边就写 count 就好了。然后记得把 count 加加。OK 吗？这样写起来比较好看。好，这东西看起来略复杂，不过它事实上是长什么样子呢？我们可以实地做一次。然后我们只要做一次，我们就自然而然知道它复杂度，这就是它厉害的地方。因为现在这东西你乍看之下往往很复杂，对不对？你可以想它复杂度多少呢？假设你有一个 n 大小的 array， 你要做什么事呢？你要先把它拆成一半，大小会变成 t n 除以2，对吧？你要左边要排序，右边要排序，要排序差不多就是这个时间，有2份。然后呢，这样做完之后，你还要加一个 on。好，这个方程式看起来就是一副很难解的样子，但是我们知道 t1 等于1，通常都默认这件事是成立的。只有大老师1的时候什么不用做，就是常驻时间。好，所以你现在有2个选择，一个就是去解这个方程式，这非常不建议给新手做，所以我们就直接做一次 merge solve 看看，你就瞬间就明了了。所以我们来提1吧，来它比如说3156229，表到9好了，这样我们算看2874，好像这样好了。好，所以 merge solve 会做什么呢？我们就手报一次递回吧。他第一次看到的这里是这样，所以他这时候先做什么事？先说那3156我要怎么排序啊？所以现在方循底层在这里，接着他就会走到那个 merge lm ar 的时候，就会开始在想这件事情要怎么做啊。但这件事情还没有做完，因为他做到一半的时候就会说，他现在开始想那31要怎么做啊？就会问31要怎么做。然后进一步他就会想说，那3要怎么做啊？然后再跟他说我什么都不用做，好，给擦掉就退回去。好，那现在右边也是一样，我1要怎么做啊？好，什么都不用做，擦掉。其实我也可以不擦掉，就这样好，画个这样，
好，那3跟1都拿回来，那我就进行是那个换那个有点复杂的判断。哦，它都就会把这个东西合并在一起，调正，调成1、3。好，这样做完了。接着就回去了，他就跟他说，左边排好了，左边是1、3。那因为刚刚讲的那个function里面传 array 有这样的性质，就是说你丢进去之后，你在上面直接改一改，它就会被你改掉了。所以这时候回来的时候，它其实看到的时候已经变成1、3，已经不是原本的3、1了。下面改上面会跟着一起被改掉这样。好，接下来就问说，那5、6要怎么做啊？好，他会说好，怎么做？不用做，不用做。好，5、6传上来，刚刚好做完之后跟原本是长得一样，不用改。好，所以回到这层，它之后变1、3、5、6。好，1、3、5、6他们两个要想办法 merge 起来啊。我刚好 merge 之后，跟现在长得一样，所以就不多说了。所以好，所以他现在做好了，回到最上层，这时候已经被下面改掉了，它就变成1、3、5、6了。接下来就问说，那287是要怎么做啊？好，然后一样，他就说好，那我来问一下，那288怎么做好呢？然后就再问下面，2不用做，8不用做，不算回来，刚好不用变，好，那刚好不用变。接下来再问7是要怎么做呢？也是一样，7回来，4回来。好，结果合并的时候呢，4会被排到前面去，就会变这样。好，所以回到这里，就是已经回到这里了。的时候呢，事情在这里。好，接下来他要开始做下面这个步骤了嘛，就是把这两个有序的合成一个有序的，所以一样，先拿出2，接着拿出4，接着拿出7，然后右边没了，就是无条件放8，就写回去。好，所以回到这边的时候，世界已经变得非常美好了。最后再把这左右两边再合并一次，1先出来，接下来换2，然后3，然后4，然后接着是连续左边的5跟6，这样左边就空了，所以无条件就把右边的通通放回来。好，这样就排好了。好，那这样我们来看一下，到底他做了多少次的事情呢？在这一层，因为基本上我们现在就是说，这对应到一个function call，这里对应到一个function call，都各对应到一个。然后我们总共花的时间就是这全部function call花的时间加起来嘛。好，那你要注意到的是，对于这个function而言，它 call 这个的时间是常数的，它就 call 一次就好了，因为剩下的事情不是它在做啊，是另外一个function在做。所以我们这样计算的时候，我们是不用管这东西它带来的时间复杂度的，你就只要管它自己这部分带来的时间复杂度就好了。比如说他一进来劈头就 call 这两个，他要叫别人去做，他自己也不做，所以真正他做的部分有哪一部分，就只有最后 merge 的那里。所以 merge 那里是 on， 那 on 这边是多少呢？这个是8。好，对这方面call而言，它也一样啊。他一进来就把左边叫人家做，右边叫人家做，他自己也没有做，他自己有做什么呢？就是也是一样把它 merge 起来。那 merge 4个元素，所以是4。那右边一样，有4。然后这部分呢，它也是只有 merge 的份，所以就是看它里面全有几个数值。它就大概做了多少事？帮我写下来。好，他就做了这么多事情。好，那你这样看起来一定会觉得，眼花缭乱啊，那怎么办？没关系，我们用数学办法把它写出来好了。首先 ，n 会被第一层它一定是做 n 个嘛，所以 n 会被算到1次。第二层呢，每个人都做n/2。可是有2个，2乘以2。第三层每个人都做 n 除以4，然后有4个，然后一直类推，一直到 n 乘以 n 除以 n， 然后有 n 个，对吧？最后一层 n 除以 n 就是1，然后有 n 个。
好，这你会发现，哎，每一层刚刚好都是 n， 对吧？好，那总共有几层呢？8、4、2，也是每次都除以2嘛，所以总共有log n层。那这样每层都是恰好 n， 那总共都是 O n log n。这个是，如果是你们的话，应该是第一个学到自己会做的 n log n 的排序算法。所以这就是一个好的排序算法，因为比起刚刚的 n 平方，它是 n log n， 那事实上排序也只能做到这么快而已。对，可以被证明排序是不可能可以更快的，不可能有什么 O n， 就是扫过去就知道它会长什么样子，没有那种事情，这可以被证明。虽然那证明不是今天会讲到的。好，所以到这边稍微了解分支在干嘛了吗？就是把问题那种小根本就会不知不觉把问题做完，因为很小的问题你会做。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了，这东西比较困难，然后大家可以在休息的时间试着写一下慢慢去搜。我们晚点会出一个小题目，然后就是用文字手让大家尝尝看。还讲谁？还没按一下。